从童星出到颜值还能跟得上明星真的是少之又少。要知道在娱乐圈长相对于一个艺人来说是命脉所在，长得好不好看决定了你的演艺之路。在颜值成长这方面，女童星会比男童星好点。至少到现在，童星出道长大以后颜值跟上了的女星还有小部分。男星有没有漏网之鱼呢？这就要靠大家挖掘挖掘的。本人纵观娱乐界十岁出道的男童星，现在长得比本人帅的还没有发现。这也是影视界的一大悲哀啊。值得庆幸的是，本人发现一些小时候家喻户晓的女童星，到现在颜值还能跟上的女星，并且现在还很火的女星还是有的。她姓杨，但不是杨幂姐姐。杨幂姐姐小时候没她红，哈哈。现在反过来了，她没杨幂姐姐红了。这是相对而言的。还挺巧，两人都姓杨，以前还不知道呢。那这个女星是谁呢？相信很多网友都好奇了起来。接下来让我们看看她本人的照片，圆鼓鼓的鹅蛋脸是不是很漂亮，很可爱，还有点小俏皮。蓝色蒲公英青纱裙再配上些刘海，是不是很有气质啊？还有这张蓝白裙子加上卷发，是不是有股子大家小姐的感觉呢？到这里看她的照片，相信很多人都已经知道她是谁了呢。也有好多的网友都已经看过不少关于她出演的电视作品了吧。之前的欢乐颂，相信大家对她出演的邱莹莹有了一个深刻的印象，那演技哭的时候是稀里哗啦的。但是她还有另一个身份大家都知道吗？知。所以说她是在小时候成为了家喻户晓的女童星，肯定是有原因的。相信90后的叔叔们基本上都有看过这部电视剧。他的另一个身份就是夏雪。虽然时光匆匆，我们都已经长大了，但是这个陪伴了我们童年的夏雪姐姐永远都会留在心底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很多人都还记得夏雪，但你知道现在很火的杨紫就是当年的那个夏雪吗？只不过时光洗礼过后，她脱去幼稚，现在更漂亮更成熟了。